在前些年的娱乐圈中，因为一些亲子类综艺节目的热播，让很多明星们的子女都快速在网上爆火。这些萌娃因为在节目中的精彩表现，让他们圈了非常多的粉丝。而在近几年爆火的萌娃中，戚薇和李承铉的女儿 Lucky 应该就是最让网友们印象深刻的一位了。 Lucky 在和李承铉参加了《想想办法吧，爸爸》这档节目时，凭借着他古灵精怪、诱人小鬼大的高情商性格，让他快速在网上火了起来。记得 Lucky 刚出现在镜头前时，他的长相让很多网友都感到惊讶不已，因为 Lucky 的长相实在是太像戚薇了。母女站在一起时，感觉 Lucky 就是缩小版的戚薇。而对于女儿长得很像老婆这件事，李承铉也是非常开心的，因为在他看来，他就是养了一个小时后的戚薇。从李承铉的回应中也能看出他对于戚薇是非常喜欢的。觉得咱们两个特别像吗？网友说的话挺好的，是李承铉就是上一辈子是也是戚薇，然后我可以养一个戚薇小时候的样子。只要是看过节目的都知道， Lucky 除了长相很像戚薇之外，在爱好方面也是非常像戚薇的。都知道戚薇是非常喜欢美妆的，而 Lucky 也同样非常的喜欢。记得在节目中， Lucky 不停跟戚薇讨要化妆品的模样，就是非常搞笑的。戚薇在节目中也说过， Lucky 对于美妆的喜爱并不逊色于他，而且有时候 Lucky 为了蹭到戚薇的化妆品，还会使用一些鬼点子，就比如看到戚薇在涂口红时主动跟妈妈索吻，很开心地亲了戚薇，而在亲完之后， Lucky 的嘴巴上就会沾上戚薇的口红，也算是给自己化妆了。不得不说，人小鬼大的 Lucky 还真的是非常可爱聪明的。喜欢我的口红，他说妈妈亲亲，然后他跟我这样嘴对嘴亲一下，他就有口红啦，所以他是有套路的。小美妆达人啊，他特别喜欢美妆，不输我哦。而 Lucky 之所以能博得这么多网友的喜欢，他在节目中的各种高情商做事风格也是至关重要的。记得有一次李承铉带着 Lucky 去探班戚薇， Lucky 就在戚薇的逼问下回答了一个让所有人都意料不到的问题。当时 Lucky 到片场后，马天宇就马上把他抱在怀里，开心地和 Lucky 聊着天。看到女儿和马天宇聊得这么火热后，戚薇就故意出问题想坑一下 Lucky， 于是他就直接问 Lucky， 你觉得马天宇哥哥和陈飞宇哥哥谁更帅呀？要知道这个时候的 Lucky 只有3岁，思考问题可能不全面，但小 Lucky 的表现却让全场的工作人员惊讶到了。他并没有直接回答哪位哥哥更帅，而是反问妈妈戚薇，你觉得呢？看到 Lucky 这反客为主的表现，现场众人全都笑喷了，都纷纷夸赞 Lucky 真的是太聪明了。我问你，天宇哥哥比较帅呢，还是飞宇哥哥比较帅？没帅。天宇哥哥还是飞宇哥哥？天呢？我都很帅哦，都很帅。你也觉得好厉害。如今距离 Lucky 上综艺节目已经过去几年的时间了，所以那个鬼马精灵坐在椅子上采访一句就要爸爸喂一口糖安抚一下的 Lucky 也长大了。那么长大后的 Lucky 会是怎么样的呢？我们可以看到，长大后的 Lucky 依旧很像戚薇，只是比小时候少了几分稚气而已。当戚薇帮他录制祝福视频时，可以看出 Lucky 比起小的时候变得更加端庄甜美了。不过还是能从 Lucky 的小动作中看出他的爱好还是和小时候一样，非常的喜欢美妆。因为 Lucky 在录制祝福视频时也不忘将口红给拿在手上，而有眼尖的网友还发现这支口红跟 Lucky 小时候拿的口红居然是同一支，看来 Lucky 对于美妆还真的是非常迷恋的。那么对于长大后的 Lucky， 你是否觉得越来越漂亮了呢？